才包新豆子喝一下，河汉咖啡了，老朋友了啊。这次喝的是他的乌干达水洗 SOE 啊，中深烘度的，中深度烘焙的，说都不会话了。天气太热了，做杯 dirty 吧，不做拿铁了。豆子品相不错，闻着很香，准备一个冰冰的杯子啊，这起冰杯子一定要够冰。非常棒啊，甜感非常的足，有种喝芝士的感觉啊，很醇厚。喝得体要把口喝，这个夏天的只能喝得体了，喝拿铁只能费点电，开点空调去做。挺好喝的这款，风味非常干净，做得体的话刚刚好啊，很舒服的感觉。